小鸡丁，那先进我的肚子里来吧。
好呼呼，快上，我在这看着门。可恶的鸡丁，等我赢了，非把你做成烤鸡丁不可！哦耶！好，下半场即将开始了。现在双方球员准备，开始！嘿，好快！嘿嘿，跟我斗还嫩了点儿，下次不会这么容易了，青春啊，人生吧！你这个笨蛋，什么都要我亲自来，哼！疼死我了！有了，给你来个夹击！我来了！哎呀！耶，瘦高高，怎么是你呀？好，巨小龙选手已经突破对方两名防守队员的夹击。哦耶！没事吧？你这个笨蛋，刚刚都干了什么呀？刚刚我准备给他来个夹击，结果不小心打到你了。笨蛋！以后不许擅自做主，听到了吗？知道了。双方球员准备，开始。嘿，走，扣破。要赢！今天你们要输定了！开始！嘿嘿！可恶！好恐怖！快用秘密武器！哦，嘿嘿，让你尝尝超级黏黏胶的厉害！嘿嘿！哦！鸡小龙，这个是超级无敌黏黏胶，无论你力气有多大，在他面前都会变成废物。好酷，快把球传过来呀！哦，来了来了！喂，你们这是耍赖！我们向来如此，接下来就看瘦高高的了。嘿嘿嘿，完了！嘿嘿，我们赢定了！嘿！啊！痛死我了！好快的球！比赛结束，获胜的。
的是小鸡队。哦耶！刚刚怎么了？气死我了！刚刚那球不能算数。谁这么大胆子呀？敢拿东西扔我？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